尝尝，你尝尝，你尝尝，两个男人夜市的快乐。北区人民下班后的天堂，烟火气爆棚的夜市，在这里你可以体验一站式的徐州美食。哎呦，哇！香河第一季啊，这个绝对是香河必吃榜啊！听说北区最火的夜市重新装修了，今天带大家去看看，顺便见一下北区角，走着。这怎么还吵架了？3点多就开始排队，我来半个鸡加福一加鸡血啊！这是北区的鸡王，现撕的鸡啊！等它剪子剪开，哎呦，看那个鸡腿，一起都吃水。这福一啊，哎呦，这里边都是货啊！你这一天得卖多少只鸡啊100多只？100多只啊，过瘾吧？给它做一个马杀鸡，它这个绝对是香河必吃榜啊！哎呦，抓的时候闻着就香。再给我来个猪蹄子，哎呦。抖音搜索寻味烟火气就能找到这样的地方，看这个壮观吧，腌腊腰子看着过瘾哈。关键给我拼个10块钱的，肥爷来点，一点行一点行。我刚要10块，他给我充15，要勇敢的说不，我让给我去了5块钱了。原来那个老头调凉菜怎么找不着？现在真的是只有你想不到，没有他卖不了了。炸粉手干，哪一种？哇，这给我主持人的东西看着可以啊。酱香饼，咦，看这个饼有多大？哇，帮切5块钱了，还有大排档的炒菜，还有啥羊肉串，炸20个串。哇，哎呦，好嘞，谢谢。羊肉串看了好半次啊，香河第一季啊，他又买2个菜，两个男人夜市的快乐啊。抖音生活服务让我拍烟火小店，就这个感觉够不够烟火？我绝对是你们最忠实的烟火饭鸭子，馋下这个鸡馋好久了，鸡肉都一溜一溜的，哇，就是个小味麻辣辣的，哇，没毛病。我经常来这哈买那个鸡翅，这个鸡的品质就是每天现杀的，哇，它这个味儿特别抓人，就是很适合下酒。你看这一份30个人都吃不完，最经典是里边这个福叶，吸满这个酸咸辣汤汁菜色啊，鸡胗。里边还配了很多花生米，人家花生米都不要买了。因为这个香河夜市就是后边加很多坐的地方，原来也有是没那么多。来这里绝对是一站式购物，来串桌喝一杯，来个猪蹄子，猪蹄上面有点虎皮那个味儿。我第一次吃啥猪蹄，你们看白白净净，那味道真不错，它很劲味，原味真好。原道里边带韭菜，还有那种淡淡的香料味儿，哦，真不错。你吃吧，给你拿2串，你尝尝，你尝尝，你尝尝。那个大爷说我的羊肉串贼哇塞，我给他拿2个。我看那个串个头的2块串值不值？味道确实的乖，而且这在不属于那种商业市，就是纯老百姓的夜市，味道都没问题。香河第一有上鸭饭的，好吧，就不好意思来个鸭腿吧，甜口不腻，鸭子也很瘦。比一条街有啥好吃的？一条街有啥？你说佛街是吧？臭饵这样东西永远是夜市必买。我觉得就臭饵这个东西，不管吹溜还在徐州这样夜市，都是必买的东西。老派的臭饵啊，鲜辣椒酱。走一个，这会儿吸引越来越多，上瘾了。可能我刚来的早了。无敌酱香饼，刚开始吵架就打架。我记得小时候上学的时候买2块钱中午饭就对付过去，10块的凉菜，还有个菜搁香肠算是不错的。今天来回跑了2、3趟，没见那个老头老妈吃饭菜了，估计不干可能。虽然我们北区是老工业区，但现在这发展的越来越好，而且小吃非常多，特别是大型家鸡，绝对是没毛病的。我们明天见，拜拜。